是这里，我找了一路，就是这里。去，此处岂是你能逗留的地方？这姑娘怎么，跟长公主殿下一个模子刻出来的？我叫燕昭昭，是流落民间18年的公主府真嫡女。侧记，年满18方可赎。他说他流落民间18年，而我今年才16。被调换的真的是我吗？是管事婆婆陈氏，她买通稳婆将我调换，带回乡下，日日奴役，养母临终还逼我嫁给养兄。我深夜逃出来，偶然偷听才知道，昭昭18年受尽苦楚，全是拜燕城西所赐。陈家偷换皇室血脉是重罪，燕城西这鸠占鹊巢之人，绝不能继续留在府中，甚至连睫毛都没有颤动一下。承熙在本宫身边长大16年，朝夕相伴，情分深厚。她亦是无辜之人，从今往后，承熙便算入本宫收得养的女儿，一视同仁。婉儿，昭昭才是咱们血脉相连的亲女，她失去的16年无人能弥补，承熙所得的一切本就该是昭昭的福报。诸位为何默认被调换的人一定是我？燕承熙，你休得胡搅蛮缠，自己鸠占鹊巢还敢颠倒黑白！哥哥，我今年已然18了。我年16，昭昭姐姐年18，而哥哥燕景耀恰好也是18岁。昭昭定然记错了，你看着不过15、16岁。我生于甲子年戊1月，生辰确切整整18年。真正鸠占鹊巢的假货，从来不是我，是你，燕景耀。你口口声声让我滚，如今该搬出公主府的人是你。你胡说！我在公主府长大18年，怎会是外人？真假血脉，滴血为证。你身为外姓之人，霸占嫡子尊荣18年，反倒屡次欺凌姐妹，实在可笑。承熙休得无礼！景耀在府中长大18年，情分深重，岂能仅凭一次滴血验亲，便肆意羞辱？父亲此前所言句句算数。您说冒领身份之人留在府中，燕景浩便是那个冒领身份的外人。按照父亲的道理，他理应主动退让，归还一切。昭昭姐姐流落民间18年，受尽搓磨，本该是金尊玉贵的嫡长女，却替平人承受了世间疾苦。而有人坐享本不属于自己的荣华，不知感恩，反倒屡次加害至亲，颠倒黑白。这般行径何其不公！婉儿，事已至此，不可冲动。先皇遗诏，公主府嫡女及威封郡主，4子考取功名后方可袭爵。我府唯有景耀一子，他日后袭爵便是2位妹妹最坚实的靠山。昭昭虽是嫡长女，却无郡主封号，常年流落民间，无根基人脉。若此刻赶走景耀，日后昭昭无兄长撑腰，在高门世家立足艰难。他欠昭昭的，可让他毕生弥补，尽心守护姐妹。父亲这番话看似周全稳妥，实则包藏祸心。他在保自己精心栽培的燕景耀。父亲一生自卑于赘婿身份，贪恋权势，执念子嗣。他不是简单偏心，他在布一个局。娘，儿子知错了，18年养育之恩重于泰山。此前我心疼昭昭妹妹受苦，口出狂言，错怪承熙妹妹，皆是儿子的过错。往后我定洗心改面，尽心守护2位妹妹，倾尽所能弥补昭昭妹妹。你知错就好，知错就好。根深蒂固的偏心，暗藏已久的阴谋，绝非3言2语便可揭穿，来日方长。
昭昭终究根基浅薄，资质平平，比不得承袭天资卓绝、才情满皇魂。昭昭妹妹不必自卑，你有承熙这般优秀的妹妹，亦是你的福气。日后有妹妹护着你，你只管安稳度日便可。姐姐无需妄自菲薄，人生百年，一时起落从不算数。哥哥5岁便有名师大儒开蒙，锦衣玉食，专人教导。姐姐5岁之时却在乡下劈柴烧火，劳作求生，日日被苛待，时时受欺凌。在那般泥泞绝境之中，姐姐尚能坚守本心清白善良，这般坚韧通透，是旁人穷尽一生都学不来的风骨。我知晓此前亏欠昭昭良多，有心将自己院落让给妹妹居住。只是我院中多有刀枪剑戟习文器物，怕惊扰了昭昭温柔性子。承熙近日收拾北院，那院落阴冷偏僻，朝向家着实不宜居住。你与昭昭姐妹深，理应将自己的雅致院落让给昭昭，莫非心中不舍，不愿退让？我早已为姐姐收拾妥当最雅致温暖的主院，一应陈设日用器物，皆是全新上品，只待姐姐入住。既然哥哥有心补偿姐姐，不忍院落惊扰家人，那我便成全你的心意。我素来不惧阴朗氛围，日后便搬去你的院落居住，北院正好空置，哥哥大可自行安顿。从名字开始，父亲便早已定好了尊卑格局，默认我该依附兄长，默认他该独占尊荣。可如今真相大白，身居高位的人不过是个鸠占鹊巢的假货，真正属于燕家嫡女的光芒与尊誉，我与昭昭定会亲手一一取回。妹妹，夜深了，喝了汤早点歇息。我不是一个人，我有姐姐，从今往后我们姐妹并肩，谁也休想再欺负我们姐妹半分。昭昭，为母妃献上寿礼。这幅江山图，我绣了整整3个月。这不是昭昭的无心之事，这是燕景耀精心布置的陷阱。启禀皇伯伯，此幅万里江山图并非赠予母妃的寿礼，而是姐姐昭昭敬献陛下的赤诚心意。明皇敬天子，江山献君王，母妃寿宴皇恩浩荡，姐姐出归京错，心怀敬畏，便以一针一线绣万里江山，祝我大燕江山永固，盛世绵长。他自幼流落民间，无人教导礼制，却始终心怀家国。这幅绣品虽无宫廷绣匠的精巧华美，却是最纯粹的忠孝之心，坦荡无垢，天地可见。好一个江山献君王！哈哈哈哈哈！好一片赤诚忠向心。昭昭心性纯良，心怀家国，实属难得。朕特赏玉如意1对，锦缎千匹，以佳其赤诚。皇伯伯，臣侄女还有一事恳求。先皇遗诏，长公主嫡女即已可封郡主。臣侄女侥幸先得封号，如今真正的嫡长女昭昭已然归附，长幼有序，理应让姐姐承袭明惠郡主之位。妹妹不可，这是你应得的荣耀，属于姐姐的荣耀，本就该完璧归赵。你胸襟开阔，格局不凡，先皇恩典，朕亦不会薄待于人。你想要何种赏赐，尽管直言，朕悉数应允。先皇遗诏，赐予公主府一郡主封号于世袭爵位，如今郡主尊位已然归位，空悬的世袭爵位，臣侄女恳请陛下恩准，由臣女角逐承袭。放肆！燕承熙，女子无爵不涉朝堂，你一介闺阁女子，凭什么角逐世袭爵位？先皇遗诏封赏的是公主血脉子嗣，从未限定男女。我随母姓燕，是正统皇室宗亲，公主嫡脉，血脉纯正，名正言顺。反观于你，非我燕家血脉，不过是借居府中的外人。真正无权角逐爵位的人是你。朝堂爵位唯有功名者可袭，女子不得科考，何来功名？何谈袭爵？你屡次参加科举，次次名落孙山，致使爵位空悬数年，辜负先皇恩典。你无能不争，便占着名额堵死所有前路吗？下月春闱科举，我愿与你同台复考，公平角逐，凭才学定高低，凭本事争爵位，敢是不敢？胡闹！
从古至今从未有女子参加科举的先例。启禀陛下，臣恳请破格参加春闱。若臣金榜题名，便不负先皇期许，配得上燕家荣光；若名落孙山，便心甘情愿彻底认输，此生再不提袭爵之事。好，有志气，有胆色，有风骨。我大燕江山从不拘泥于男女尊卑，有才者皆可立足，有功者皆可受赏。朕今日破格下旨，特许燕承熙以女子之身参与下月春闱科举，谁学识更优，名次更高，公主府世袭爵位便归谁所有。妹妹，今日若非你鸡鸣解围，我定是大祸临头。是我愚钝无知，险些酿成大错。姐姐无需自责，你只是太渴望家人认可，才会被人借机利用。今日宫宴之事绝非意外，民间严禁私存明皇私献。你出归京城，无人能为你筹措这般违禁之物，能拿捏你心思，刻意误导你触犯礼制的，唯有燕景耀。原来如此，龙秀还特意送来丝线图样。他知晓你的存在是他身份地位最大的威胁，你若获罪失宠，他便能继续安稳占据嫡子尊荣。是我太蠢了，往后我全然信你，听你，你我姐妹同心，再也不会被旁人挑拨离间。姐姐不必如此辛苦，日日相伴。我读书起步太晚，学识浅薄，无法在学业上助你，只能为你打理好身后琐事，让你心无旁骛，专心备考。我不仅要为自己而战，我还要为受尽苦难的姐姐，为满心愧疚的母妃而战，彻底打破世俗偏见，夺回属于燕家嫡女的所有尊荣。二小姐，驸马爷请您速速换一身端庄裙装，前厅有贵客莅临，需您出面待客。家中贵客临门，父亲特意叮嘱你换裙装待客，你身着劲装的成何体统？待客重在礼仪端正、品行端庄，而非衣着裙装。若劲装失礼，不知哥哥为何常年除习武劲装出入各类宴会？承熙，快来！这位是英国公府嫡世子陆云起，你二人幼儿曾有婚约羁绊。婚约？我自幼长于公主府，深得母妃疼爱。若真有这般顶级世家的婚约，母妃必然早早告知，绝无我不知的道理。定然是父亲暗中自作主张，妄图以我的婚事攀附权贵，为燕景耀铺路。燕二小姐，久仰大名，令村已经与我府敲定婚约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无需多言。你的家世容貌尚且入得我眼，这门婚事我应下了。婚后我可与你主母管家之权，只是我素来不系妒妇，男子立身于世，难免红颜知己相伴。你身为正妻，需心胸宽广，懂得包容忍让。陆世子此言差矣。其一，我早已立志角逐爵位，入仕立身，此生只招赘，不外嫁，子嗣随我燕姓，绝不依附夫家。其二，世子所言心胸宽广，我亦认同。女子立身亦有风骨气度，男子可交友广阔，女子亦可快意人生。我素来不厌妒夫之人，日后我若有心悦知己，还望世子也能大度包容。其三，婚姻节气贵在平等尊重，双向奔赴，而非单向约束，居高临下。世子这般自我中心的婚配态度，我燕承熙消受不起。好，好得很。燕承熙，英国公府是京城顶级世家，多少贵女梦寐以求的良缘，你却不知珍惜，肆意推拒。世人皆以为嫁人是女子唯一归宿，可我偏要自立于世，自作主宰，错失依附权贵的机会，于我而言并非损失，而是解脱。我所求的从不是依附他人得来的荣华富贵，而是自己亲手挣来的一世荣光。按长幼尊卑，这门婚事本该优先许给昭昭，是我念你自幼娇养，偏爱于你，特意留给你，你却肆意糟蹋。父亲此言差矣，这般居高临下、尊卑失衡的婚事，我不屑求取，何来偏爱相让之说？妹妹不愿将就，不肯妥协，乃是本心使然。妹妹，
考场人多复杂，凡事多加谨慎。你专心做题，我在外静静等候，护你周全。恭喜长公主，贺喜长公主，燕儿小姐高中探花。恭喜长公主，贺喜长公主，燕儿小姐高中探花。妹妹，你中了探花。娘，女儿能有今日，皆因圣恩浩荡。女儿想在家中设一席家宴，恭请黄伯伯御驾亲临，当面谢恩。好，娘这就安排。燕城西，朕破格与你复考，本是惜你胆识风骨，却未曾想你能以女子之身立刻万千儒生，一举摘得探花，实属千古首例，足以载入大燕史册。臣女谢陛下圣恩，臣女能有今日成就，皆因陛下圣明，破格垂帘。此番殊荣非臣女之功，乃陛下广开贤路，善待寒门之德。此前金口许诺，凭才协决，能者居上。如今你金榜题名，功名在手，公主府实习爵位，自今日起正式归于你名下。陛下圣明，小女侥幸得中，蒙陛下垂赏，实属三生有幸。长公主贤良淑德，忠心辅朝，乃朕最敬重的皇亲。奈何驸马心思繁杂，执念太深，素来偏颇狭隘。还望驸马往后能摆正心态，安分守己，莫要辜负长公主一片真心。如今春闱落幕，朝堂急需新锐之才，朕命你入翰林院供职，参与编修典籍，辅佐新政推行，历练朝堂阅历。臣女定当恪尽职守，不负圣恩。从今往后，我凭一己之才，立身朝堂，手握前程。爹，难道我们就这般认输吗？本该属于我的爵位、前程、尊荣，尽数被燕城西夺走。她一介女子，凭什么风光无限？我却要沦为府中笑柄！慌什么？一时得失算不得成败。他初入朝堂，根基尚浅，年少气盛，最易出错翻车。翰林院看似荣光满身，实则暗流汹涌，无数老臣盘踞，一步踏错，便是万劫不复。爹，你有办法？他有才学，有圣宠，有姐妹同心，明面上动不得分毫。可朝堂从不只论才学，人心、派系、舆论皆是杀人的利刃。他一心推行新政，必会触动旧派权臣利益，树敌无数。你只需暗中蛰伏，借朝堂派系之争挑动风波，无需我们亲自出手，自有无数人替我们打压于他。儿子明白，我定耐心蛰伏，绝不许燕城一一直风光得意。我早已深知，风光极致处便是风波丛生时。手握荣光，身居高位，必然要直面无尽纷争。可我从未畏惧风雨。昔日我能于泥泞中破局，于偏见之立身，今日便能于朝堂中立足，于风波中前行。姐姐，往后风雨，我一人抵挡，定要护你一世安稳。
妹妹，今日翰林院可还顺利？旧派老臣们看我的眼神，像是看到了什么怪物。你不是怪物，你是大燕开国以来第一个女探花。他们害怕你，是因为你打破了他们世世代代的规矩。哼！女子入翰林，成何体统？编修典籍乃是国之大事，岂容闺阁妇人亵渎？大人此言差矣。编修典籍靠的是学识，不是性别。这册大燕律令书注第3卷第7页引用前朝旧律有误，前朝旧律在仁宗年间已经修订，此处引的是修订前的版本。在翰林院，最强的防身术不是辩才，是没有人能在学问上挑出你的错。启禀陛下，翰林院新晋女官燕承熙擅自更改旧典编修条例，动摇国本，伪乱国本，伪乱法度。臣恳请陛下收回成命，将其逐出翰林院。李尚书弹劾臣女改旧典编修条例，敢问李尚书，臣女改的是哪一条旧典？第几卷第几页？原文如何？臣女改成怎样？不合哪条大燕律法？李爱卿，问你话呢。臣记不清了。燕大人，下官有一计。旧派之所以强大，不是因为他们人多，是因为他们掌握了每一道政令的原文出处和历代先例。正面硬碰赢不了，那就绕到他们背后，用他们的武器对付他们。多谢大人提点。天要亮了。启禀陛下，臣女已将太祖圣训附入新政详案，逐条对样，请陛下预览。谢谢圣训。这只是一个开始。昭昭小姐的文章，不是才华横溢那一类，是心性深厚，字里行间有人间疾苦的体悟，这是承熙小姐笔下所没有的。她见过的世界，你们都没见过。姐姐的苦难，正在变成她的力量。来人，把二小姐和昭昭小姐请来。你们父亲这些年做的事，母妃不是不知道，只是不敢信，不愿信。我这一生最对不起的人是昭昭，最对得起的人是把承熙教得这么好。传令下去，彻查府中一应账目，田产、铺面、库房全部重新清点，一笔都不许漏。你娘疯了！她要把我的东西全部收回去。这公主府是我经营了20年的基业，那我们怎么办？她以为查账就能扳倒我，天真。当年老侯爷离世前曾留下一封密信，这封信可以证明当年宫中选驸马时是你娘主动选的我，不是我高攀，是她求着我入赘。只要这封信公之于众，公主府的掌控权就必须交回我手中。妹妹，父亲身边那个老仆人被我买通了，
亲口告诉我，父亲准备在娘生辰那天发难。以彼之道，还施彼身。他不是想借宾客之手羞辱娘吗？那就让他当着所有人的面，把自己的算盘砸在自己脚上。妹妹，这封信被父亲动过手脚，火息是重新封上的。那日我们查的先皇御笔墨迹归制，假信用的是朱砂印。如今这封真信的火息也有问题。父亲想用这封信来翻盘，可他没想到姐姐会比他更仔细。今日夫人方辰，本驸马有一事相告。当年先皇择婿有一封密信留存至今，这封信可以证明当年是婉儿主动选的我，我非高攀，而是他乘一曲。父亲手中那封信，可否让女儿看看？父亲，这封信上的印笺有问题。先皇御笔用的不是朱砂印，是松烟墨，这是御书房存档专用的格式。而这封信上用的是朱砂印，分明是地方捐官府公文的格式。这不是20年前的先皇密信，这是父亲请人辅制的假信。把驸马请来，把燕景耀也请来。这些银子是你拿去给燕景耀买通考官的吧？可惜他太不成器，次次落奖，浪费了对我半生积蓄。从今天起，驸马府中一应账目由本宫亲自过目减半。承熙的爵位已定，翰林院的前程自己挣，本宫不操心了。昭昭，娘欠你的，慢慢还。朕听说你母亲前些日子总算把驸马给整治了。是，娘终于醒过来了。你娘这辈子先是朕的父皇宠着，后来是你父亲哄着，她从来不缺人爱，只缺人告诉她真相。你是那个敢说真话的人。黄伯伯，您早就知道一切了，对吗？知道我父亲造假信，知道燕景耀不是燕家血面，知道这些年所有的偏心和不公。但朕不能为婉儿做主，这是她的家事，只能由她自己醒悟。朕能做的就是给你一个机会，你抓住了。机会是他给的，路是我自己走的，往前就好。妹妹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那天吗？记得，你跪在正堂中央，满座的人都在等你被扫地出门。你抬起头，清清楚楚地说了一句：“我今年已然18了。”其实那天我很害怕，我怕你们不信我，怕我找到了家又被赶出去。但你说了一句：“被调换的人不一定是我。”那一刻，我忽然觉得，这个妹妹我可以信。燕大人，下官有一事请教。新政推行至江南，遭遇当地世家阻力，您可有对策？江南世家根系傍大，不宜正面冲突，先派人去摸底，弄清楚他们的核心利益在哪里。新政策里给他们留一个台阶下，表面放权，实则收紧。温水煮蛙，不急。妹妹，我查了府中近5年的田产契书，发现父亲暗中转移至燕景耀名下的产业不止一处，这些是他作假的证据。姐姐是怎么发现的？
我这几个月除了读书，就是跟着管家学看账本。父亲以为他做的天衣无缝，但去年3月的这笔田产交易，买主是燕景耀的乳母。一个乳母，哪来2000两银子买田产？这笔钱分明是从府库里挪出去的。姐姐不是学得慢，她是一步一步踩着泥泞追上来的，比任何锦衣玉食长大的世家小姐都更了解人心。这些田产都是我给你父亲做生意的本钱，他说赚了钱全归府处，结果全转给了燕景耀。娘，不需要难过。这些证据握在手里，就是我们最大的底牌。娘，女儿有2个建议。第一，所有田产契书加3道锁，娘一份，我一份，姐姐一份，任何人单独无法动契。第二，府库账目从此每记公示，让各房各院都知道银子花在哪。就按你们说的办。新政在京城推行顺利，但在地方遭遇重重阻力。朕有意选派翰林院新锐官员下到各省督导新政。启禀陛下，新政推行受阻，根源在地方世家把持。臣女愿前往江南，实地督察新政落地，不为争斗，只为摸清实情。江南水深，你一个女子，陛下，臣女是大燕第1位女探花，第1位入翰林院的女子，第1位乘实爵位的女子。臣女走的每一条路，都是别人从未走过的。江南水深，但臣女不怕。燕大人远道而来，下官已备好驿馆。不必，本官先看账册。新政推行3月，江南一省上报的数字完美的不可思议。本官想亲眼看看，这完美的数字是怎么出来的。账面上减3分，老百姓只减1分，中间2分被吞了。老伯，今年的收成可好？听说是减了些税，但衙门的人说不减那么多，说朝廷的政令到了地方要打折扣。对折。说京城远，圣旨到地方就不灵了。不是个别贪官，是系统性节流，背后必有一个更大的网络。对折。燕大人，您查到的那些只是冰山一角。江南新政节流的银子，有1半以上没有进县衙，进了省城一家商户。那商户的幕后东家姓燕。金榜题名之后，明面上被削了职、减了俸，处处受限，
暗地里父亲早已在江南为他铺好了后路。这条暗线从京城延伸至江南，层层勾结，分润节流的新政银两。他们在京城动不了我，就在地方织网，等地方势力站稳，再反过来渗透京城，好一盘大棋。把所有与公主府有往来商号的记录都调出来。终于找到了。嘲笑谁是美人味，没了心如何相配？盼铃声清脆，为母。启禀陛下，节流新政银两数额，经各县账册、商号流水收据比对，共计30万两。糟了！传旨，景荣商行即日查封，燕景耀禁足府中，不得离京半步。公主府一应财物由长公主亲自掌管。燕城西，你一定要把我逼到绝路才甘心吗？我没有逼你，是你自己一步一步走到今天。你本来可以和我不是敌人，你有18年的时间选择做一个好兄长，你做错一个选择，然后一路错下去。你少假惺惺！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你不过是仗着运气好，碰巧血统没问题，碰巧会读书，碰巧皇上喜欢你。不，我靠的不是运气，是靠在你吃喝玩乐的时候，我没有停下过一天读书；靠在你算计害人的时候，我在翰林院一本一本修典籍；靠在你和父亲密谋的时候，我都知道。我的姐姐在京城一夜一夜替我查账。爹，筹谋了这么久，花了那么多银子，全毁了。燕城西就是个煞星，我们斗不过他，除非他消失。你疯了！动他？他现在有圣宠，有爵位，有翰林院的根基。动他，等于找麻烦。不让他舒服，身败名裂，让他身败名裂，让他在所有人面前抬不起头，让皇上再也不敢用他，就够了。启禀陛下，翰林院失窃案事关新政机密，当日燕城西独自在库房逗留整个下午，臣请陛下明察。翰林院失窃案由刑部大理庭督察院3司会审。燕城西，翰林院文书失窃当日，酉时3刻至戌时，你在何处？在翰林院库房查阅前朝档案。可有证人？无，库房仅我一人，
但我查阅的档案编号、页码，每日都有详细日志交翰林院长房存堂，大人可取来查验。那文书是如何失踪的？这就要问那些在幼时之后进出过翰林院的人了。大人不如查查那几日院门口的出入登记，看谁在深夜鬼鬼祟祟。当晚在哪里？谁指使你的？我全说是燕景耀，他给了我们500两银子，让我们偷文书栽赃给燕大人。放开我！你们凭什么？来人，把驸马请回书房。没有本宫的允许，任何人不得进出。我错了18年，今天不会再错。燕景耀栽赃陷害朝廷命官，偷窃翰林院机密文献，按大阉律当斩。念在长公主抚育之恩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即日起削去一切身份待遇，逐出公主府，永世不得回京。驸马身为公主府之主，纵容甲子为非作歹，暗中在江南截留新政银两，公主府一切事务由长公主全权掌管。走好。从今天起，公主府是我们娘仨的了。下一个，张家人究竟好？大小姐，老奴知错了。我不追究你的过错，但也不会再用你。你父亲被禁足之后，我每天都在想，如果当年我早点看穿他，昭昭是不是就不会受那么多苦？娘，没有人能回到过去改变已经发生的事。您现在做的每一件事，都在让未来变得更好。凉了。你泡的茶还是这么好，跟你小时候泡给我喝的第一杯茶一样好。小时候泡的茶其实是苦的，您说好喝，我就一直泡。我知道是苦的，但那是女儿给娘泡的第一杯茶。朕一直在想，大燕自开国以来，从来没有女子入翰林、女子袭爵、女子参与新政。你是第一个。朕当年允你科考时，很多人觉得朕昏了头，
现在他们都闭嘴了。臣女所做的一切，皆因陛下给了机会。恭喜燕大人，燕大人升迁之喜。燕大人，老夫有一句话憋了很久。你入翰林院那日，老夫说你成何体统，是老夫说错了。给他请最好的大夫，不能因为他犯错就怠慢。我不是原谅他，我对他没有恨，也没有爱了。你是来看我笑话的吧？不是，我是来告诉你，昭昭的学问已经被大儒认可了，他的策论被翰林院收录进了新编文集。你一直说他根基浅薄，资质平平，现在可以放心了。她是燕家的嫡长女，她不需要你承认，她本来就很优秀。启禀陛下，新政推行数月，弊病丛生，恳请陛下废除新政，恢复旧制，以安社稷。我一个人扛不了整个朝堂。周礼有云，新政推行半年，国库增收1成半。自新政推行以来，3代之治。新政试行半年，国库增收1成半，地方诉讼减少2成，百姓粮仓比往年多了3成。这些数字是翰林院、户部、地方衙门3级核验过的。旧制用了200年，有它的道理，但道理不能当饭吃。新政有不足，但方向是对的，不改。我不是在改规矩，我是在把规矩还给所有人。你要接手对外交际，那些世家夫人的精明可不是1天2天能应付的。娘，我知道，但我必须去。妹妹在朝堂上跟满朝老臣斗智斗勇，我在家里连几个夫人都应付不了，还谈什么帮她？好，你去试试。没想到流落民间那么多年，待人接物竟然如此得体。第一次操办茶叶，感觉怎么样？比我在乡下劈柴烧火的时候累多了，但比劈柴有成就感。劈柴劈得再好，也只是柴。今天这茶宴能帮你攒好多人情。姐姐，你不需要为我攒人情，你只要做你自己，因为你做你自己，就是对我最大的帮助。是你外公留给我的最后一封信。你外公走的时候，我还不到20岁，他给我留了这封信，我一直不敢看，怕看了就真的承认他走了。终于，婉儿，父皇能护你20年，往后路靠你自己。保重。
先皇给母妃留的不是告别，是独立。他在他20岁那年收回所有庇护，不是不爱他，是知道再不放手，他就永远学不会自己走路。外公，您当年那句话，我替娘懂了。他说对不起，说了一辈子对不起，我听了20年，终于不用再听了。你父亲这一生最大的悲剧不是赘婿，是他一直想证明自己配得上公主，结果用了一辈子的力气去证明，却忘了问自己配不配得上做父亲。臣女参见皇后娘娘。不必多礼，本宫今日找你来，不是为公事。本宫听闻你推掉了英国公府的婚事，想知道你到底想嫁什么样的人。回皇后娘娘，臣女不想嫁人，不是赌气，是真的不想。为何？臣女见过太多女子把一生寄托在一个男子身上，对了是幸运，错了是万劫不复。臣女不想赌，臣女想走一条不需要赌的路，靠自己，走多远算多远。你说的路，本宫年轻时也想过，但本宫没走成，你替本宫走完。妹妹，你真的不打算嫁人？姐姐想嫁吗？以前在乡下的时候，以为嫁人是唯一的出路，现在不这么想了。我有家了，有你，有娘，有翰林院那些等着我写完的侧议，我觉得这已经够了。那咱们就不嫁，这辈子为自己活。燕大人，下官从江南调任时，在旧档中发现了这个。这桩意外发生在燕昭昭被调换的同一日。新麻烦来了。请进。燕大人，今日登门，想必有事。周太傅，18年前长公主府的稳婆坠井案，卷末有您的签名。您当时是大理寺少卿，主管此案。您判的是意外坠井，不予深究。我想问您一句，真的是意外吗？老夫等这个问题等了18年。当年那稳婆并非意外，老夫查到了，却没敢写进卷宗。若我将公之于众，公主府将有麻烦。父亲根本不是保护公主府，而是保护调换孩子的同伙。那个推稳婆下井的人，大概率就是父亲的人。稳婆知道太多内情，
而陈氏只是执行调换的棋子，他亲手策划了这出换子大戏，把真千金送走，把假儿子换来，不是为了别人的孩子，是为了他自己的儿子。启禀圣上，18年前长公主府案，今日老夫呈上完整调查记录与关键物证，真相当大白于天下。这桩案子是大燕皇室之耻，传旨陈氏一案追加主谋罪责，驸马虽已身故，但其罪当昭告天下，以儆效尤。稳婆无辜被害，追封一等义父，赐银100两安抚后人。原来他从一开始就在骗我，不是后来变了，是从一开始。我们的婚礼是骗局，我们的孩子是骗局。他爱我吗？他从来没有爱过我。他爱的只有权势和他自己的儿子。翰林院长院破格举荐，晏承熙升任翰林院侍读学士，从4品，朕准了。臣女谢陛下隆恩。16岁那年，我以为自己只是运气好，重生在了一个好的开局里。现在我站在这里才知道，不是运气，是每一步走过来的路。明惠郡主请起，陛下有口谕，朕欠你这个封号18年，今日补上，望你好生珍重。娘，妹妹，我终于有家了。握紧，你一直都有家，只是家门被人锁了18年，今天钥匙回来了。你们父亲刚走那阵子，我总觉得自己做了一场噩梦，后来才知道那不是噩梦，是现实。沉睡了20年，终于醒了。娘，你现在不糊涂了。不烦心了。我有2个女儿，比什么驸马强10000倍。妹妹，你说我们这辈子能做到什么程度？不知道，但不管做到什么程度，咱俩一起。朕在位30年，看过无数臣子，提拔过无数新人，你是最特别的一个。不是因为你是女子，是因为你让朕想起了父皇。父皇一生最信那句话，不拘一格。这4个字，大燕已经很多年没人当真了，你当真了，所以朕信你。黄伯伯，臣女有一个请求。说。请陛下准许女子参加科举，不是臣女一人的例外，是成为制度。准。自明年春闱起，女子可参加各级科举，一应资格与男子同等，钦此。这条路走了2年，从一个人到一群人，从凭什么到理所当然。我不是第一个有资格科考的女子，但我是最后一个唯一的例外。你说10年以后会是什么样子？不知道，但肯定比现在好，因为不只是我们了。姐姐，我们回家，今天泡新茶。